风暴斗龙台的结界消散的同时，一个巨大的结界门也是在山峰之巅浮现。结界门具有吸力，楚风等小辈身体难以自控的便被带入结界门的方向，那是离开的出口。小友，有缘再见。可谁曾想，就在楚风将要离开之际，一道苍劲有力却让楚风熟悉的声音却映入楚风耳中，那是冰龙的声音。楚风打量了一下其他人的反应，能够确定冰龙的声音只有他能够听到。楚风其实很想回应，可却根本感受不到冰龙的位置，更是感受不到他的气息，想回应也是没有机会。那前辈是真实存在的，楚风早就怀疑那冰龙是真实存在，而并非阵法演化。当听到冰龙的声音后，他的这种怀疑更重。实际上，以真实生命体来镇守阵法的方式，也的确有许多人会用，但如冰龙这样强大的存在来镇守阵法，楚风却是第一次遇到。倘若冰龙是真实生命体，那却也间接的表明，当年的风暴狂族的确强大异常，至少远非如今的圣光一族可比。当楚风等小辈离开那个世界之后，风暴斗龙台也是恢复成了原来的模样。看着此时风暴斗龙台的样子，任谁都不会想到，它居然蕴藏着一个世界。但人们都没有心思去思考风暴斗龙台的神奇。眼下浩瀚天地间，无数道目光几乎都凝聚在楚风的身上，毕竟是这个年轻人守住了圣光天河的尊严。如若没有楚风，今日的景象必然是黑衣青年击败圣光天河众小辈后又扬长而去，那圣光天河可就丢人丢到家了。这种场面居然能够做到如此镇定，此子不仅实力强劲，这心境也十分成熟啊！真是想不到我圣光天河会出现如此厉害的后辈，这可真是好事一件啊！眼见着楚风深受万众瞩目，但却依旧面无变化。那些老一辈对楚风的欣赏也是越来越浓。可突然之间，远处的天际有耀眼的光华传来，定目观望，只见大片的紫色光华如同异象一般，以遮天蔽日之姿正在快速的靠近。靠近之后，人们才发现那是散发着紫色光华的气焰，乃是念天真气。念天真气出现之后，就像是寻到了主人一般，纷纷掠入在场一些人的体内。不过那些念天真气却也有大小之分，倘若其他人的念天真气如同小虫一般，那么楚风和于烈以及龙小小等人的念天真气便是巨龙一般的存在。可毋庸置疑的是，楚风的念天真气是最庞大的。那样磅礴的念天真气进入楚风体内，众人纷纷投来羡慕的眼神，但他们却也知道那是楚风应得的。毕竟楚风可是在念天赌阵内引发了异象的人。当时还有许多人怀疑楚风的实力，但现在他们都知道楚风实至名归，念天真气竟然主动过来了，这还是第一次看见啊！念天道人对楚风小友还真是好啊。话说念天道人呢？众人再度议论纷纷。要知道，平日里这念天赌阵的奖励需要参与者前往念天赌阵开启的地方才行。念天赌阵的奖励主动来找主人，这还是他们头一回看见。人们都觉得这很可能是为了照顾楚风，而抛开此事不谈，念天道人更是第一个站出来力挺楚风的。种种迹象皆是表明，楚风与念天道人的关系非同小可。忽然，原本嘈杂的天地变得安静了许多。原来是有一位大人物正在向楚风靠近，那乃是当今圣光天河最强者，圣光一族族长圣光玄烨。晚辈楚风拜见玄烨大人。面对这位大人物，楚风也是赶忙施礼。楚风小友不必多礼，今日可真是多亏了你，老夫代表圣光天河对楚风小友谢过。令人意外的一幕发生了，圣光玄烨这等大人物居然当众对着楚风施以一礼。他们还是第一次看到圣光玄烨会对一个后辈施礼的。难道楚风真的强大如此，连圣光玄烨也不敢怠慢？玄烨大人，晚辈不敢当。这一幕让楚风也是有些不知所措。楚风小友，你绝对承受得起老夫此脸，若是没有你，我圣光天河今日的脸面可都丢尽了。圣光玄烨笑着拍了拍楚风的肩膀，那柔和的目光更尽是欣赏。随后他又当众与楚风交谈许久，那和善的模样任凭是谁都能够感受得到圣光玄烨对楚风的看好。看到圣光玄烨对待楚风如此态度，那些为楚风担心的人也总算松了一口气。而后圣光玄烨更是重新宣布了这第一届最强后辈争霸赛的排名，最终排名第一的自然是楚风，至于其他人的排名则是先后顺延一位，龙小小从第一变成了第二，于烈从第二变成了第三。值得一提的是，原本排在第10的尹不语则是落到了第11名的位置。紧接着楚风以及龙小小、于烈等众小辈更是受圣光玄烨邀请去圣光一族位于这风暴世界的营地做客。当然如龙氏族长、云空仙宗宗主以及群妖圣殿殿主这些大人物也都在受邀之列。可是如同龙道之以及古明渊还有楚灵溪这些人却是没有这个机会，他们成为了与其他人一样的围观者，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楚风等人踏上圣光一族的战船。可是无论是龙道之还是古明渊，他们看着楚风与圣光玄烨并肩而行踏上战船的背影，皆是满面笑容，眼中更是满满的骄傲。他们可谓是看着楚风成长起来的，也最明白楚风一路走来的不容易。只是在楚风踏入圣光一族战船之后，古明渊以及龙道之的脸色都是有了一些变化。随后二人互看一眼，眼中的不安更是变得更浓。你收到楚风小友的暗中传音了？龙道之以暗中传音对古明渊问道。龙城主，难道你也？古明渊同样以暗中传音的方式回问道。我也收到了。龙道之回道。听闻此话，古明渊顿时眉头紧皱，因为楚风对他的暗中传音让他十分不安。那内容是叫他带着楚灵溪躲起来，最好离开圣光天河，这让楚灵溪意识到很可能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母亲，
我们不能不管楚风。楚灵溪很是紧张地对古明渊说道，他也同样收到了楚风的暗中传音，任凭是谁忽然收到楚风这样的传音，都能意识到楚风可能是要遭遇不测，而从眼下的情况来看，会对楚风不利的，那就唯有圣光一族了。但圣光一族是何等存在，那可是圣光天河的霸主，倘若他们真的要为难楚风，楚风可真就是大祸临头。可是以楚灵溪与楚风的关系，哪怕知道是得罪不起的人，他也不会见死不救。灵溪，你不要急，说不定楚风不会有事，毕竟他也只是让我们暂时离开。楚风与你不同，他经历的事情多，所以行事也较为谨慎。我想他应该是害怕圣光一族将他视为威胁，从而对他不利，但是他并不能够确定，只是有所怀疑，或者是他自己的担心罢了，所以他让我们先离开，只是以防万一。古明渊虽然这样劝着楚灵溪，可实际上他的内心也是十分不安。圣光一族太强大了，如同压在头顶上的一片天，是他们无论如何也不可能战胜的存在。尽管楚风如今成长速度极快，可他毕竟还是小辈，如何与圣光一族抗衡？倘若圣光一族真的要对付楚风，那绝对会是一场噩梦。随后古明渊和龙道之也是商量了一下，他们觉得倘若楚风真的遇到麻烦，绝对不是现在的他们能够帮忙解决的，若是贸然出手，只会给楚风添麻烦。所以最终他们决定还是听从楚风的话，先暂时离开，若是以后楚风与圣光一族没有矛盾，他们再回来。于是龙道之便率领祖武龙城的人，而古明渊也是带着万州古族的人，立刻离开这风暴世界。其实楚风的确无法确定圣光一族是否会对他不利，他真的只是以防万一。毕竟圣光一族是圣光天河的霸主，这种霸主级势力往往都有一个毛病，那就会将威胁到自己地位的存在扼杀掉。但这也只是楚风的猜测，楚风也不能确定圣光一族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家族。其实楚风也觉得很可能是他多虑了，尤其是眼下楚风等人来到圣光一族位于风暴世界的营地之后，圣光一族更是妥善地安置了楚风。楚风被独自安排在一座豪华的宫殿之中休息，宫殿内不仅有仆人伺候，宫殿外还有圣光一族的守卫，而无论是仆人还是圣光一族的守卫，对楚风的态度都是非常的友善。这样的态度可不是像要对付楚风的样子。实际上一路走来，圣光玄烨一直在与楚风聊天，他对楚风表现出了极为欣赏的态度。老实讲，楚风对圣光玄烨的印象也是颇为不错的，因为圣光玄烨贵为圣光天河最强者，并没有那种高高在上舍我其谁的架子，至少对待楚风是非常和蔼可亲的。而根据楚风的经验，往往这种和蔼可亲的强者都是非常不错的。短暂的休息过后，楚风与龙小小等众人便又重新聚到了一起。圣光一族为楚风等众位小辈举办了一场非常丰盛的宴会，不仅仅是最强后辈争霸赛获得了名次的后辈可以参加，如龙氏族长、群妖圣殿殿主这些圣光天河内的大人物也全部参加。宴会内的氛围非常的好，并且举办了足足10天10夜。宴会结束后，其他小辈都是得到了圣光一族为他们准备的奖品离开了此处，但如楚风、龙小小、于烈等名列前10的人，他们的奖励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们还需要在这里逗留一段时间，待到圣光一族将奖励准备好后，会亲自给他们送过来。而在圣光一族的营地内，经历了10天10夜的把酒言欢后，楚风对圣光一族的戒心也是消减了一些。可楚风并没有因此放松警惕，希望是我多虑了吧。楚风只能这样安慰自己，因为圣光一族如何看待他，又打算如何对待他，这都不是楚风能够决定的。但到底是不是自己多虑，很快就会有答案，因为他知道圣光一族的人已经去为他准备圣光血脉水。圣光血脉水乃是此次最强后辈争霸赛第1名的奖品，而圣光血脉水对于圣光一族而言，也是一种极为珍贵的修炼之物。楚风觉得圣光一族若真的将自己视为眼中钉，必然不会将真正的圣光血脉水交给自己。虽说就算圣光一族将真正的圣光血脉水交给了自己，也不能证明他们就一定不会对付自己，可至少圣光一族对付自己的可能性就小了很多。话说我体内这念天真气到底是怎么回事？在等待奖励到来的时候，楚风再度观察起自己的体内，这10日以来，楚风已经记不清是多少次观察自己的体内了。之所以不断的观察，是因为楚风知道他体内的念天真气与其他人的念天真气不太一样。龙小小、于烈他们也都得到了大量的念天真气，而他们的念天真气是可以直接用来修炼的。但是楚风的不是，虽然楚风体内的念天真气最为磅礴，可却如同一座大阵一般盘于楚风的体内，除非能够破解，否则这磅礴的念天真气根本无法为楚风所用。接下来的时间，楚风都在想方设法破解体内那由念天真气组成的阵法。而随着时间过去之后，如于烈等人也都是分别得到了他们的奖励，得到奖励的人便离开了圣光一族的营地。如今还未得到奖励的，就只剩下了龙小小与楚风2个人。龙小小那个丫头几乎每天都会往楚风休息的宫殿跑，龙氏族长一直在劝龙小小，只是奈何他的劝解根本无用。而就在那盛宴结束的第5天，龙小小父母休息的宫殿处等来了圣光一族的拜访，为首的乃是一名高雅的老妇人，她名为圣光云月，不仅是5尊境的强者，还是圣光一族的太上长老。她可以说是圣光一族内除了圣光玄烨外，身份与实力最强的几人之一。面对这位圣光云月，龙氏族长本就不敢怠慢，更何况这圣光云月今日他还是带着龙小小的奖励而来的，那是一个极为精致的坛子。坛子虽然不大，但却是远古时期之物，只说坛子本身就是一件宝物，而坛子之内更是流转着金色的液体，那正是圣光一族用来给小辈修炼的至宝圣光血脉水。云月大人，这真打算给小小的奖励吗？该不会是弄错了吧？
看到坛子内的物品，龙氏族长虽然很是激动，可是却有些不确定了。根据他们所知，除了最强后辈争霸赛的第1名能够得到这圣光血脉水之外，其他人应该是得不到这个奖励的。至少已经率先离开的余烈，并没有得到此物。没办法，此物哪怕对于神光一族而言，也是极为珍贵。正常来说，小小公主的奖励的确不该是圣光血脉水。不过小小公主表现得很好，族长大人很是满意，所以把对她的奖励改为圣光血脉水，乃是族长大人的意思。圣光云月淡淡的笑道：“多谢云月大人，多谢玄烨大人。当确定这奖励当真是给龙小小的后，龙氏族长十分激动，笑得合不拢嘴。他一直担心龙小小暴露血脉的厉害后会遭受圣光一族的刁难，而现在来看，圣光一族对龙小小似乎没有刁难之意，所以他高兴的并非奖励本身，而是圣光一族对龙小小的态度。小小公主呢？又去楚风少侠那里了吗？”忽然圣光云月问道。“是啊，小小那丫头孩子心性，就是喜欢和朋友玩耍，如今其他朋友都走了，还留在此处的就只有楚风一人，所以他就只能去找楚风了。”龙氏族长笑着解释道。“是吗？”可那圣光云月却是眼睛微眯，嘴角扬起一抹颇为诡异的弧度。“我可是听闻小小公主这些日子除了楚风那里，好像也没有去过别的地方。而且当日在风暴斗龙台的时候，小小公主原本弃战，只因那个身穿黑衣的挑衅者说了楚风少侠坏话，小小公主便勃然大怒，之后更是全力一战。依我看，小小公主对待楚风少侠绝对不是寻常的朋友之情吧？”圣光云月眯着眼睛看着龙氏族长，但目光另含深意。“云月大人，您必然是误会了。小小与楚风的关系的确不错，但却并非男女之情，只是曾经楚风救过小女，所以小小对他心怀感激罢了。”龙氏族长赶忙解释道。“龙族长此话当真？”圣光云月问道。“千真万确。”龙氏族长以确定的口吻说道。“那就好。实不相瞒，小小公主才貌出众，我族多位少爷都非常喜爱，就连圣光与少爷也不例外，并且我族常对小小公主也是非常的欣赏。但我族向来不会做横刀夺爱之事，倘若小小公主心有所属，所以龙氏族长，别说我没有提醒你，你可要把握好这个机会啊！做父母的可要好好为自己的女儿考虑。”圣光云月笑着拍了拍龙氏族长的肩膀，随后便带着圣光一族的众人离开了。这是什么意思啊？当圣光云月走后，龙小小的母亲问道：“这你还听不出来吗？圣光一族看上小小了，是想让小小嫁入圣光一族。”龙氏族长笑着说道。他很是高兴。其实龙小小母亲又岂会听不出那圣光云月的意思？只是此时的他却是眉头紧皱，这可怎么办？他很是犯愁。很显然，在他看来，这并非一件好事。还能怎么办？以后让小小离楚风远一点，小小听你的话，你来劝他的话，应该有用。龙氏族长对龙小小的母亲说道。“不可，小小对楚风的心思，难道你看不出来？我只希望小小能够过得幸福，能和他心爱的人在一起。关于他的终身大事，我会让他自己做主，我绝对不会插手。”龙小小的母亲很是坚定地说道。“荒唐！你以为我想小小嫁入圣光一族吗？小小为了楚风那个小鬼，已经暴露了他血脉的厉害程度。余烈为何修为停滞不前？你难道不明白吗？小小的表现远在余烈之上，圣光一族岂会善罢甘休？但只要小小能够嫁入圣光一族，就是圣光一族的人了，他们必然不会再为难小小。这可不是为了我龙氏着想，而是为了小小着想，是为了保住小小的性命。”龙氏族长说道。可是此时龙小小的母亲也是有些慌了，她希望龙小小能够幸福，可是她更希望龙小小能够活着。没有可是，圣光一族的意思很清楚，小小必须成为他们的人，如若不然，那后果将不堪设想。我本来以为小小此次已是大难临头，却不曾想圣光一族做出了这样的决定，这乃是不幸中的万幸，我们必须要把握住。”龙氏族长说道。“会不会是你多虑了？圣光一族难道心胸真的如此狭窄，不允许除了圣光一族以外的天才出现在圣光天河内？”龙小小母亲问道。“你可恨是妇人之仁，天下霸主有几个心胸豁达的？余烈已经是最好的例子了，若不是余烈如今对他们已经没了威胁，你以为余烈还能活着吗？”龙氏族长说道。“若真的按你所说，楚风小友他不是危险了？”龙小小的母亲突然很是担心的说道。“楚风小友锋芒毕露，按理来说圣光一族必然不会放过他，不过楚风小友他的背景很不简单，圣光一族究竟会如何对他，还要看圣光一族对楚风小友的了解有多少，所以楚风小友将会怎样还无法确定。但我们的小小可不比楚风小友，小小没有楚风小友那样深不可测的背景，如今他只有一条路可以走，那就是嫁入圣光一族，这是他唯一能够保命的方法。”龙氏族长说道。龙小小得到奖励后，便与他的父母离开了圣光一族的营地。当初一同进入圣光一族营地的人，如今就只剩下了楚风一个。说来也巧，龙小小刚与楚风告别，走了还没过半个时辰，楚风就将体内由念天真气破开的阵法破开。难道说这是念天道人前辈对我的考验，还是说他给我准备了惊喜？只是阵法破开之后，楚风却仍是一脸疑惑。原来将念天真气的阵法破开之后，浮现在楚风体内的居然是一张地图。那念天真气依旧磅礴，却也依旧无法为楚风所用。可不管怎么说，之前由念天真气所形成的阵法起码是可以破解的，可是现在这张地图楚风根本无法破解。它虽是由念天真气凝聚而成，但却像是一张纯粹的地图。若想寻求答案，除了只能按照地图上的线索去找寻外，似乎就别无他法了。这让楚风一时之间也无法确定念天道人此举到底是何用意。楚风小友可在？
而就在楚风思考之际，楚风的殿门被叩响了，乃是圣光一族的人马。这一次来了不少人，而为首的更是圣光一族的太上长老圣光云月。拜见云月大人。楚风开门后便赶忙施以一礼。早在宴会上，楚风就见过这圣光云月，而圣光云月对楚风的态度也是不错，所以楚风对待这位大人物自然也不敢怠慢。楚风小友，久等了，这是为你准备的奖励。圣光云月开门见山，直接将一个坛子递给了楚风。这个坛子与之前给龙小小的很像，唯一不同的是这个坛子更大一些。楚风打开坛子，其中的金色液体看上去与龙小小拿到的圣光血脉水也是一模一样，只不过量上也是多了一些。想必这就是最强后辈的待遇吧。多谢前辈。楚风赶忙将这圣光血脉水接了过来，毕竟他一直留在圣光一族内，等的就是这圣光血脉水。甚至楚风来参加最强后辈争霸赛，主要目的就是这圣光血脉水。他本想收起来，可谁曾想圣光云月却忽然伸手阻止了楚风的动作。小友，圣光血脉水乃是我圣光一族以特殊秘法酿造而成，此物不可久留，越早炼化越好。圣光云月对楚风解释道。那要如何炼化？楚风问道。服下之后，把它当作天地奇物进行炼化即可。圣光云月说道。见状，楚风也不犹豫，便按照圣光云月所说，将那圣光血脉水一饮下，随后便立刻开始修炼。只是楚风刚刚开始运转，脸色便突然大变，随后更是发出惨叫，痛苦地倒在地上。与此同时，在楚风的身上出现道道肉眼可见的黑色斑点，密密麻麻，甚是恶心。在这种情况下，楚风也是越发痛苦。前辈，为何会这样？楚风强忍痛苦，看向圣光云月，是想要寻求答案。谁曾想，对于楚风的变化，圣光云月却没有丝毫的意外，反而一脸邪笑地看着楚风。天赋极佳，当今天河内的确没有人能与你相比，不得不承认你是少见的人才。不过可惜啊，你的修武之路到此为止了。圣光云月说道。你这是什么意思？难道我刚刚服下的根本不是圣光血脉水，而是毒药？楚风问道。算是毒药吧。圣光云月说道。你为何要给我下毒？我们无冤无仇，你为何要这样对我？楚风虽然愤怒，但却也很是不解地看着圣光云月。你与我族的确无冤无仇，但武者世界弱肉强食，我族圣光羽身患重病，导致其修为增进缓慢，但有一秘方可医他的病，只是此秘方要求极为苛刻，需要用天赋极高的小辈为药引，才能炼制出除病之药。为此，我圣光一族寻求已久，但始终未能找到合适人选。不曾想，这个时候你出现了。你的天赋在风暴斗龙台内已是展现的淋漓尽致，若将你当药引，圣光羽的伤势不仅可以痊愈，就连根基也会变强。而你刚刚服下的可不是普通的毒药，它是能够让你变成药引的特殊之药。圣光云月一双老眼盯着楚风，目光尽是阴险。常言道，最毒妇人心，而这圣光云月绝对是一个恶毒的老妇人。我为圣光天河而战，击退外域后辈，你们竟如此待我，你们不配做圣光天河的主人，你们活该被其他天河之人看不起。楚风气的怒声咒骂起来，可是圣光云月不仅不怒，反而放声大笑，为圣光天河一战。你说的可真是好听，来参加最强后辈争霸赛，你敢说你不是为了名扬天下，赖在我圣光一族不肯走？你敢说你不是为了我圣光一族的修炼至宝圣光血脉水？楚风，你本身也是贪婪之人，就别把自己说的那么高尚，要怪就怪你技不如人。圣光云月此话说完，便大袖一挥，运用武力将楚风拖拽起来，随后他便带着楚风来到了圣光一族的一座禁地之内。这座禁地建于地下，莫说一路走来有着层层关卡，把守更是极为森严，有武尊敬的强者看守。而圣光云月则是将楚风带到了这禁地的最深处。禁地最深处有着一座暗殿，暗殿不是很大，但这里却流转着极为浓郁的结界气息。这暗殿本身就是一座大阵，大阵的中心则有着一座阵眼，阵眼不是很大，但却分为阴阳两阵。阵眼之内充满了药水，药力极强，导致暗殿大门刚刚开启，便有刺鼻的药味扑面而来。阴之阵眼是空着的，而阳之阵眼内则盘坐着一个人，此人一丝不挂，正盘坐其中闭目修炼，接受药液的淬炼。而此人正是圣光羽。感受到有人进来后，圣光羽才睁开眼睛，看到是圣光云月带着楚风而来。圣光羽的脸上扬起一抹笑容。云月大人，这楚风服下了内药？圣光羽问道。已经服下了，如今他就是你的药引。圣光云月说话间，便将楚风丢入了阴之阵眼之中。云月大人，用这个家伙的命，真的能医好我的病？圣光羽问道。不能确保万无一失，但至少可以一试，到底能还是不能？一个时辰之后，自然就会揭晓。圣光云月此话说完，便转身离开，而那殿门也就此关闭。此时，这座暗殿之内便只剩下了楚风与圣光羽两个人。想不到你也会有今天。圣光羽看着满面痛苦、哀嚎不断的楚风，脸上尽是幸灾乐祸的笑容。他从一开始就看楚风不顺眼，当楚风在风暴斗龙台锋芒毕露、大展神威之际，他的心中更是十分不爽。而现在，他心中的怒火终于可以得以倾泻。毕竟楚风将因他而死。就在圣光云月离开没有多久，这座暗殿忽然光芒普照，暗殿之内的大阵开始运转起来。见此情形，圣光羽也是赶忙闭上眼睛，双手捏出奇特法诀，开始配合阵法的力量进行修炼。可忽然间，圣光羽感觉自己的喉咙被猛然掐住，不仅呼吸困难，就连他的性命也是受到了极大的威胁。这种情况下，他哪里还敢继续修炼，而是赶忙睁开眼睛，想要一看究竟。而当圣光羽睁开眼睛之后，发现那捏住他喉咙的
竟然是刚刚还半死不活的楚风。楚风不仅捏住了他的脖颈，并且楚风的脸上也没有了痛苦之色，那个样子与先前的他简直判若两人。楚风他根本就不像是中毒的样子。你怎么会？盛光宇已是意识到了事情的不妙，但受到惊吓的同时，却也是不知所措。宇少爷，别怕，我不会杀了你，毕竟我能不能安然离开，可还都要靠你呢。楚风笑着说道。楚风在圣光一族的日子一直是忐忑不安的，因为楚风不知道圣光一族对他到底是何态度。楚风没有离开，是因为他想要圣光血脉水，尽管知道留在此地可能会有危险，可楚风在想快速提升修为的情况下，还是选择了富贵险中求这条道路。事实上，楚风一路从下界走来，他一直是一个敢于冒险之人。不过可惜，楚风这一次赌错了。当楚风看到圣光云月递给他的圣光血脉水那一刻，楚风就知道了圣光一族的态度。因为在龙小小走之前，龙小小曾来与楚风告别，而龙小小不仅告知了楚风他得到了圣光血脉水为奖励，他还将他得到的圣光血脉水给楚风看了。楚风毕竟是一位界灵师，并且还是掌握着天眼的界灵师，当他看过龙小小的圣光血脉水后，再看到自己得到的圣光血脉水，便已经知道自己的是假的。不仅看出是假的，当圣光云月催促楚风将那假的圣光血脉水饮下的时候，楚风还猜测出那很可能是毒药。圣光一族的态度是要楚风死，只是楚风没有想到的是，圣光一族比他想的还要狠辣，居然想把他当做药引，为圣光宇治病，是打算将他活活炼化成药。但也幸亏圣光一族有着如此狠辣的决定，因为这个决定能救楚风性命。作为药引，虽然过程痛苦，可至少不会直接杀掉楚风，这就给了楚风逃脱的机会。于是楚风便将那假的圣光血脉水吞服而下，甚至为了骗过圣光云月，更是真的炼化了其中一小部分毒药，目的就是想要知道那毒药炼化后会有怎样的身体变化，然后再运用结界之术从体内布阵，放大毒性的变化，以此来欺瞒圣光云月。所以楚风的确中毒了，但楚风中的毒却非常的轻，那痛苦的模样以及丑陋的外表不过是楚风的伪装罢了。你没有服下毒药，你刚刚是装的。圣光宇倒也聪明，短暂的不解之后，他想到了原因。对，我的确是装的，怎么样，我装的像不像？楚风笑眯眯的调侃着圣光宇，因为他知道此时圣光宇的内心必然是崩溃的，毕竟刚刚的圣光宇还觉得楚风是他的药引，可转眼间居然被药引锁住了命门，这换作是谁都会有着极大的落差和不爽。妈的，你这混账！圣光宇气得咬牙切齿，不仅破口大骂，更是想要起身进行反抗。只是他还没有站起身来，便再度露出了痛苦的神情。是楚风捏住他喉咙的手掌变得更为用力。圣光宇少爷，我劝你说话干净点，你现在的小命可是在我手里呢。楚风对其说道。楚风，有本事就杀了我，我不妨告诉你，这阵法外不仅有云月大人守护，这阵法更是由我爷爷亲自催动，我若出现三长两短，你以为你能够活着离开？圣光宇倒也是有骨气的人，明明被楚风捏住了命门，却依旧十分嚣张。当然他之所以敢嚣张，乃是他身后有依仗，你不用拿圣光云月还有你的爷爷吓唬我，他们与你一样都想要我的命，你觉得他们还能活吗？楚风说道。真是可笑，就凭你还想要我爷爷的性命，那我倒是要看看你是如何做到的。圣光宇一阵大笑，不仅笑得十分猖狂，更是充满了对楚风的讽刺与鄙夷。尽管楚风天赋异禀，但他依旧觉得楚风说出要他爷爷性命的话可笑至极。看来圣光宇少爷很爱笑，不错，爱笑是一个好的习惯，我希望你能够一直保持这个习惯，至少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内，我希望你能一直保持这个习惯。楚风此话说完，另一只手握紧，一把匕首便出现在了楚风手中。你要干嘛？圣光宇看到楚风手中的匕首，顿时有些慌了，因为楚风手中的匕首有些特殊，那更像是一把放血的工具。楚风没有回答，而是直接将那匕首插入了圣光宇的体内。这一刻，圣光宇顿时发出了鬼哭狼嚎的叫声。这是干嘛？别这样，别叫得这么大声，因为才刚刚开始啊！楚风此话说完，便猛然将匕首拔出，随后再度刺入了圣光宇的体内。这一次，楚风动作十分连贯，拔出、刺入、拔出、刺入，短短一瞬间，那把匕首已是在圣光宇的体内留下了几十道血窟窿，而每一道伤口都有大量的血液不断的自其体内喷涌而出。楚风，你不要杀我，你不要杀我，只要我活着，一切都好说。我可以劝我爷爷让他们放过你，但我若死了，你绝对也是活不成。圣光宇再度开口，已是泪流满面，不仅表情痛苦，就连语气也是没有了之前的蛮横，反而有些卑微。圣光宇少爷，你这样就不对了，我不是刚刚说过我喜欢你爱笑的习惯吗？我希望你能保持。楚风笑眯眯的看着圣光宇，可是此话说完，便猛然拔出匕首，紧接着再度刺入了圣光宇的体内，撕心裂肺的惨叫再度响彻。只是可惜外面的人根本听不到，因为楚风早就运用结界之术隔绝了一切，就算圣光宇的惨叫再加刺耳，但是结界之外的人却是一点声音都听不到。圣光宇这位圣光一族的少爷正在圣光一族的禁地内经受着楚风的折磨，阵法顺利运转，很快一个时辰便过去，但圣光云月以及众位长老却并没有立刻开门而入，而是整齐地立于殿门两侧，等候着拜见族长大人。伴随着一道身影到来，连圣光云月在内的诸多圣光一族强者齐刷刷地施以大礼，因为他们等的就是这位族长大人。圣光玄烨还没进去吗？圣光玄烨看到那紧闭的大门，其实就已经猜到了结果，请族长大人亲自开门。众位长老回道，而圣光玄烨并没有责怪这些长老，反而面带笑意。虽然他们嘴上说不能一定保证，
圣光羽的病可以医治好，可实际上他们却有着极大的把握。在他们看来，只要找到药引，再加上这阵法的力量，就算不成功，也最多是没有彻底医治好，但肯定会有作用。更何况如今还有楚风这样一个如此优秀的药引，打开吧！圣光玄烨摆了摆手，示意开门。他面带笑意，也是一脸的期待。有药引的情况下，他孙子的病就能痊愈，而楚风的天赋则是超出了药引的要求标准。在他看来，他的孙子很可能通过这阵法继承楚风的天赋。眼下这门内的可不仅仅是一个健康的圣光羽，很可能会是一个将成为圣光一族最强后辈的天才。只是当那殿门打开之后，在场之人无一不是心中一紧。那殿门内没有他们预想中的圣光羽，也没有被抽取本源与灵魂，本该化作干尸的楚风，有的只是大片的血迹。人呢？人呢？羽儿去哪了？圣光玄烨有些急了，先前还满面笑意的他开始怒声质问：没见到羽少爷出来啊？众位长老也慌了，对于这个情况，他们也是不知所措。族长大人，糟了！而此时，圣光云月早已进入殿内去查探地上的血液，只是这结果却让他心中一沉。难道这是羽儿的血？圣光玄烨赶忙追问，脸色变得越发难看。的确是圣光羽少爷的血。圣光云月说道：该死！听闻此话，圣光玄烨也赶忙踏入殿内去查探那血迹。当确定那的确是圣光羽的血液后，他的脸色变得异常阴沉。这样的血量，就算圣光羽没有死，也说明遭受了残酷的折磨。而就在此时，在这大殿之内，竟然有一座阵法浮现。阵法浮现，立刻化作两道身影。那身影乃是楚风羽、圣光羽。圣光羽虽然面容完好，可身上却早已经布满了血窟窿，身躯可以说是比马蜂窝的窟窿还要多。而楚风不仅完好无损，他更是如同提着小鸡一样，提着已经昏死过去的圣光羽，并且他还面带笑意地看着殿门的方向。圣光一族真是卑鄙！我为天河而战，你们不仅不感激，反而想要我的性命，但你们未免太低估我楚风了。你们想用我的命救圣光羽，但现在他的命在我手里，我警告你们，若想他活着，你们最好安分一点。楚风此话说完，那阵法便消散开来，两道身影也随之消散。没用的废物！忽然，圣光玄烨发出怒吼，他的这声怒吼使得整个禁地都为之颤动起来。与此同时，他更是施展他的手段去侦查楚风的踪迹，但却没有任何发现。楚风的确逃了，并且逃到了何处，他们都是不得而知。这让圣光玄烨更加愤怒，他的双眼简直快要喷出火来。楚风折磨圣光羽之后，又留下这座阵法，在他看来，这不是警告，而是挑衅，是他难以忍受的挑衅。族长大人，是属下无能，请恕罪。一时之间，在场的长老除了圣光云月外，全部跪了下来。他们都吓坏了，他们知道圣光玄烨有多疼爱圣光羽，如今圣光羽竟遭受了如此折磨，并且被楚风抓走，这让他们觉得他们很可能是要大难临头。在这个时候，倒是圣光云月开口了：族长大人，这禁地只有一个出口，而我一直坚守此处，这门都没有打开过。他本不可能离开，可他的确逃走了，在我们眼皮底下逃走了。他必然是运用了不寻常的手段，或者是……族长大人，我们会不会是惹……圣光云月的话没有说完，但是在他的眼中却竟涌现出了一抹恐惧。惹什么？你是不是想说我们是不是惹到了惹不起的人？圣光玄烨剑眉倒竖，凝声反问。属下不敢断定，只是这楚风离开的实在蹊跷。圣光云月说话的时候也是战战兢兢，吞吞吐吐。虽然贵为圣光一族的太上长老，可对于这位族长大人，他也是非常的惧怕。愚钝！他若真有如此背景，逃的就不会是他，而是我们。圣光玄烨则是非常坚定地说道，他并不觉得楚风有可怕的背景，如若不然，他也不可能对楚风下此毒手。族长大人所言在理，是属下愚钝。而圣光云月倒也觉得圣光玄烨的话更为在理，于是问道：族长大人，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圣光玄烨没有直接回答，他闭上眼睛沉思了一会后，才突然睁开眼睛。公布天下，这楚风欲要盗取圣光血脉水，被发现，杀我族人，抓走羽儿，罪不可恕，格杀勿论。若有人能活捉楚风，或者杀了楚风，都可得到我族重赏。圣光玄烨咬牙切齿地说道：族长大人，若是这样，我怕羽少爷他……圣光云月却很是担心，他担心激怒楚风会使得圣光羽丢了性命。你想什么？难道我堂堂圣光一族要被一个后辈威胁？难道你要老夫成为那个后辈的傀儡？至于圣光羽，他被自己的药引抓走，这不仅仅是他的能力不足，更是我圣光一族的耻辱。如果那楚风真的恼羞成怒，鱼死网破的将他杀了，那也是他活该。就按照我说的做，给我派人全力追杀那楚风，活要见人，死要见尸。另外，给我调查这楚风与他相关人等，只要与楚风关系非同一般，皆是不可放过。圣光玄烨说道：遵命。圣光云月以及众位长老齐声应下，只是目光却皆是有些复杂。圣光玄烨就算牺牲掉圣光羽，也不肯对楚风妥协，哪怕楚风没有提出任何条件，只是叫他们安分一点，可害怕被楚风控制的他，却还是选择牺牲掉圣光羽。这种狠辣的行为，其实不是他们第一次见识。可圣光玄烨对圣光羽的喜爱，他们却非常的清楚。为了帮助圣光羽医治病情，圣光玄烨花费极大的力气，才准备好了这座阵法，并且将这阵法随身携带，就是想找到机会后就立刻催动阵法为圣光羽治病。而这也偏偏是让众人如此吃惊的原因所在。他们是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为了颜面和威严，为了不受他人控制，哪怕有可能会危及圣光羽的性命，他也还是决定与楚风撕破脸皮。这乃是自私的表现，自私到不愿受任何人威胁和控制，哪怕牺牲掉亲人，他也在所不惜。而这便是圣光天河的王者
圣光玄烨恼羞成怒，不仅光明正大的派人追杀楚风，发布追捕令，更是开始暗中搜寻与楚风有关之人，不惜一切代价都要将楚风给除掉。而此事传开，立即掀起了轩然大波。尽管圣光玄烨给楚风扣上了抢夺圣光血脉水且杀掉圣光一族族人的罪名，可大部分人心里都很清楚，这只是圣光一族想要除掉楚风而找的理由罢了。欲加之罪，何患无辞？至于圣光一族为何除掉楚风，大家也同样心知肚明，自然是将楚风视为威胁才会如此。而这么快就有了这样大的动作，更是证明了楚风对圣光一族的威胁很是巨大，否则圣光一族不会如此急切的就对楚风动手。只是大家虽都有猜测，但却是敢怒不敢言，只能揣着明白装糊涂，暗叹楚风命苦。不过哪怕圣光一族竭尽全力追捕楚风，但却也是一无所获，因为楚风已经离开了风暴世界。之所以能够快速逃脱，并非楚风本领滔天，而是楚风体内的神路大显神威。本来楚风折磨圣光羽，就是想让他害怕自己，从而更好的掌控他。毕竟面对圣光一族诸多高手，楚风想要安然离开虎口，只能依仗圣光羽了。可谁曾想，就在楚风折磨圣光羽的时候，体内的神鹿忽然开口说话，他竟主动要带着楚风离开。有神鹿出手，楚风自然高枕无忧，不仅停止折磨圣光羽，还留下了那座阵法。留下阵法的目的，就是想让圣光一族有所收敛。楚风不是不想报复圣光一族，而是在自己实力不足的情况下，楚风不想把圣光一族的仇怨弄得更深，所以留下阵法只是警告圣光一族，并非挑衅。留下阵法后，楚风就通过神路离开了圣光一族的营地，并且立刻通过传送阵法离开了风暴世界。但楚风也不是盲目逃窜，他有着明确的目标。离开风暴世界后，楚风来到了一个名为命运凡界的地方。这个命运凡界乃是一个荒凉之地，在这里定居的修武者皆是修为偏弱之人，实力弱到连百炼凡界内的修武者都是不如，并且命运凡界内的修武者认输也是非常的少。但这里就是楚风体内那由念天真气地图所指引的地方。眼下一片浩瀚山脉的地底深处，土壤翻腾，地石破碎，一道身影正快速的在地底之中穿梭行走。此人正是楚风，他距离那地图的最终终点已经非常的近，可楚风徘徊在这片土地之中已有足足十几日的时间。明明那终点很近，可楚风就是找不到，明明就在附近，怎么就是没有呢？楚风停了下来，向来武力浑厚的他此时竟然气喘吁吁。为了找到那地图的终点，楚风可谓使尽浑身，哪怕是他也是耗费了极大的力量。只是奈何他依旧无法找到那终点，到底是哪里不对？这一片的土地我基本都已经探索过了，我几乎覆盖了所有可能是终点的地方，为何还是找不到那终点？到底哪里不对？到底哪里不对？楚风眉头紧皱，向来沉稳的他此时情绪已是变得烦躁起来。可忽然楚风瞳孔一缩，目光也是变得明亮起来。我知道了，我可真笨。楚风似是想到了什么，忽然顿悟的他虽狠狠地拍了一下他的脑袋，但却笑得合不拢嘴。紧接着楚风竟然闭上眼睛，他竟将自己的意识投射到了自己体内。楚风立于自己的身体的世界之中，可以更加清晰地看到那由念天真气所形成的地图。这些日子楚风已经记不清观察过这地图多少次了，但眼下自己以意识形态近距离地观察着地图，感觉仍是有些不同。尤其是眼下，当楚风已经看穿了一些东西之后，再看着那地图，内心的情绪则是更加的不同。忽然楚风身形一纵，竟然掠向了那地图。紧接着诡异的一幕发生了，那明明只是地图，可当楚风的意识接触到地图之后，那地图竟然立刻变化，随后有汹涌的岩浆冲天而起，带着那炙热的气焰以及毁灭的气息，将楚风围剿而来。此时楚风若逃，其实是完全可以逃走的，但却任由那可怕的岩浆将自己包裹，却也没有逃脱之意。终于火红的岩浆将楚风彻底包裹，就要将楚风吞噬。可忽然间，楚风的周围有了天翻地覆的变化，那铺天盖地将自己团团封锁的岩浆凭空消失，而原本浮在半空的楚风双脚忽然落地，他的脚下出现了一大片青翠的草地，在远处有着一座座通天山峰拔地而起，自云端之上还有着一道道如银龙一般的瀑布飞落而下。这个世界鸟语花香，这个世界美轮美奂，但这里最吸引楚风的却是一个背影。楚风并非这个世界唯一的生命体，还有一个人似乎早就在这里了，而只看背影，楚风也认得此人，那乃是念天道人的背影。居然这么晚才发现，终点就在你的心中，这倒是有点让老夫失望啊。念天道人转过身来，那深邃的目光看向楚风，只是这一刻楚风便意识到念天道人的实力非常的可怕。虽然这地图位于自己的体内，可在这个世界之中，念天道人给他的感觉却如同神灵一般，统治着一切。眼下只要念天道人一个念头，就可以让他瞬息之间飞灰烟灭。前辈，您费尽心思将晚辈引入此地，难道是对晚辈的考验吗？楚风问道。的确是考验，只要通过考验，你将得到更为丰厚的奖励。不过很可惜，你比我预想的要晚了一些，所以很不幸的告诉你，这场考验你失败了。念天道人说道。失败？那前辈我是白跑了一趟吗？楚风眉头微微皱起，急忙问道。算是也不是。念天道人此话说完，便大袖一挥，刹那间周围天昏地暗，这美轮美奂的世界更是地动山摇。而很快楚风便被推出了这个世界，他的意识回到了肉身之中，这才发现念天道人就站在他的面前。而楚风在观察体内，发现体内的念天真气全部不见了，一点都没有剩下。前辈，就算我失败了，也不至于将念天真气全部带走吧，好歹给我留一点啊，毕竟那也算是晚辈赢来的呀。
楚风说道：“得到念天真气的人可不止楚风，当时在场的许多人都得到了，甚至龙小小等人更是当场就开始修炼。虽然没有提升修为，但也得到了一些精进，为日后突破做了铺垫。至于楚风，他所得到的念天真气数量是最为磅礴的，但奈何无法使用。不过楚风却也没有着急，根据他的经验，只要能够成功破阵，必然会有更加丰厚的收获。可楚风没有想到，自己先是破阵，而后又是根据找到地图终点，可谓费时费力又费脑，最后竟然是落得一场空。不仅没有得到更加丰厚的收获，反而本该属于他的念天真气也被收走了，这就是失败的代价。念天道人说道：“前辈，您这样就有点不够意思了吧？念天真气进入晚辈体内之后，就已是一座阵法，破阵之后就成了地图。在此期间，念天真气一直有独特的形态，无法为晚辈所用。晚辈就是为了能够使用念天真气修炼，才努力破阵，而后又根据地图指引寻到此处的。晚辈并非主动挑战，而是被动的，我根本就没有选择呀。”楚风一脸的委屈，还是那句话，失败了就是失败了。楚风小友，你的天赋很好，不要急于一时，也许下一次你能够成功。只要你能挑战成功，老夫保证会让你得到你想要的东西。念天道人淡淡的笑道：“前辈，择日不如撞日，不如现在就再让晚辈挑战一次吧。”楚风笑嘻嘻的说道，他可不想错过这个机会，他可是知道念天道人神出鬼没，他也害怕若是此次与念天道人分开，就再也见不到念天道人了，那岂不是白白浪费了一个好机会？楚风，莫急，待到时机成熟，老夫会给你机会，只是现在还不行。念天道人说道：“前辈，那这样吧，您告诉晚辈，若是晚辈挑战成功，能获得怎样的好处？”楚风问道：“若是挑战成功，你可以获得最精纯的念天真气，对你修武会有很大的帮助，但不妨实话实说，那最精纯的念天真气，就算你现在得到了，也是无法使用的。待你修为足够成熟，再得到它，反而效果更佳。”念天道人说道。听到念天道人这样说，楚风郁闷的情绪倒是得到了一些缓解。前辈，您可否告知晚辈您的住址，或者是可以找到您的地方？您再告诉晚辈，待晚辈的修为到了何种境界之后，可以进行挑战。等晚辈修炼到了适合的境界，就去寻你。楚风主动询问，就是想要把握住这个机会。虽然这一次他失败了，但是下一次他一定要成功。念天道人本领很大，他说的话必然靠谱。最精纯的念天真气，也许在未来会给楚风提供不小的帮助。小友莫急，有缘自会相见。念天道人说道。听闻此话，楚风自然不愿善罢甘休，本来打算死皮赖脸再争取一下，可谁曾想楚风还没有开口，念天道人却再度说道：“对了，有一件事，老夫觉得应该告诉你，那个楚灵溪和古明渊对你而言重要否？”听到此话，楚风顿时心中一紧，隐隐感觉情况不妙的他赶忙问道：“古明渊乃我之前辈，楚灵溪乃我至亲之人，前辈为何要这样问？你得罪了圣光一族，他们没有抓到你，却抓到了古明渊和楚灵溪。”念天道人说道：“前辈，你此话当真？”楚风变得更加紧张起来，的确是抓到了古明渊与楚灵溪本人，并且还公招天下。若是1个月之内你不去风暴世界自首，就用古明渊和楚灵溪来开刀。但古明渊和楚灵溪只是其一，你若不去，要不了多久，你认识的许多人也都会因你而遭受牵连。念天道人说道：“那他们现在当真是在风暴世界？”楚风问道：“的确是在。”念天道人说道：“前辈，多谢您提醒，咱们有缘再见。”楚风抱拳施礼，随后便纵身而起，不仅立刻冲出了地表，更是朝着远处的天际快速的飞掠而去。那个方向乃是传送阵的方向，楚风自然不可能让楚灵溪和古明渊因他而死，重情重义又破开了你的阵法。看来念天你是看中此子，准备收其为弟子了。只是在楚风离开之后，念天道人的身旁却传来一道声音。当那声音响起之后，其周遭的空间也是一阵颤动，紧接着一道身影也是出现在了念天道人的身旁。这是一个身高2米，但却十分精瘦的老头。老头白发如雪，盘于头顶，却又留着长长的胡须，胡须虽过膝下，但却十分整洁，看得出来这位老者是一个十分注重仪表之人。不过值得一提，这老者的服饰有些特别，倘若楚风在此看到老者所穿服饰，必会有些心惊。虽然这老者楚风并不认得，可这老者的服饰楚风却认得。圣谷，这老者的服饰乃是圣谷的服饰。当初在白日星河，楚风遇到过2个身份神秘但却实力恐怖的一老一少，那一老一少也是圣谷之人，的确很是中意啊。不过收弟子就罢了，老夫只是惜才而已。不语兄，你不觉得此子未来可期吗？念天道人对那老者问道。的确可期，不过此子如今得罪了圣光一族，可谓大难临头，你应该不会坐视不理吧？那老者笑眯眯地看着念天道人，可是对于此话，念天道人却摇了摇头。他之生死与老夫无关，你这老东西刚刚还说看好人家未来可期，现在就生死与你无关了，真是无情啊。老者鄙夷地看着念天道人，可却也没有太大的意外，更多的只是调侃。他对念天道人是了解的，见死不救，其实很符合念天道人的风格。楚风回到了风暴世界，当他再度回到暴风世界的时候，当初居于此处的人还有着大半没有离开，而关于楚灵溪与古明渊被抓的消息，更是早就传得沸沸扬扬。经过楚风暗中调查，基本也是确定楚灵溪和古明渊的确被抓了。楚风本想让神鹿帮忙，看看能不能将楚灵溪和古明渊救出来，可谁曾想神鹿这一次根本就不回应楚风。无可奈何之下，楚风只能选择冒险。他先是将圣光羽藏了起来，并且布置了一座诛杀阵法，待到时间一到，那诛杀阵法便会运转，圣光羽就会被阵法所杀。随后
楚风又放出消息，说1日之后他会到风暴斗龙台那里。之所以放出消息，是想让更多人做个见证，逼迫圣光一族信守承诺，放掉古明渊和楚灵溪。而当这个消息放出之后，顿时掀起了轩然大波，所有得知这个消息的人都是震惊不已。本来人们对于楚风露面这件事基本没有抱有太大期望，甚至还有人觉得圣光一族用亲人朋友来逼迫楚风现身，太过异想天开。在这浩瀚修武界，只要是出身家族之人，哪个没有一堆亲人？可是又有几个人会因为亲人而用自己的性命来换的？于是当楚风准备露面这个消息传开后，人们虽然感到惊讶，但也是半信半疑，不确定这个消息是真是假。但是在约定的日子到来之际，人们还是纷纷到达了约定地点，还是想要确定一下楚风是否会出现。来到此处的人中，还有着许多楚风熟悉的面孔，群妖圣殿、云空仙宗。于是天族的人都来了，但值得一提的是，龙小小以及龙氏的人却全都没有出现。当然，圣光一族的人也来了，虽然圣光一族族长圣光玄烨没有出现，可是圣光一族的太上长老圣光云月却是率领着圣光一族的大队人马出现，并且在圣光云月的身旁还站着2个人，那正是古明渊和楚灵溪。不过值得一提的是，无论是古明渊还是楚灵溪，他们都没有受伤，甚至都没有被捆绑。看得出来，圣光一族虽然抓了他们，但并没有伤害他们，但是他们的脸色却很不好看，他们自然不希望楚风用自己的命来救他们。楚风，我们已经来了，你人呢？约定时间到达后，圣光云月高声问道。放了他们。伴随一道声音传来，楚风的身影也是自远处浮现。楚风刚刚出现，一股磅礴的威压便立刻封锁了这片天地，乃是圣光云月的威压。但圣光云月只是封锁了这片天地，却并没有伤害楚风。而在场的人们看到楚风之后，也是非常的意外，想不到楚风居然真的来了。他与那母女俩关系如此要好吗？明知来此会死，却还要用自己的性命来救他们。看到楚风如此有情有义，其实圣光一族对楚风的污蔑也是不攻自破，但圣光一族显然不在乎众人的看法，他们本就是统治者，在这圣光天河之内，有谁敢违背他们？就算看他们不爽，也只能受着，至少没有人敢说什么。楚风，想不到你真的敢来。圣光云月问道。楚风淡淡一笑，直接了2个字：放人。而后圣光云月竟然真的放了楚灵溪和古明渊。楚灵溪和古明渊虽然恢复自由，但却并没有离开，而是直接跑到了楚风近前。楚风，对不起，都怪我害怕我们连累族人，所以想带着族人一同避难。可谁曾想，我万州古族的血族人太惧怕圣光一族，居然出现了叛徒，主动将我们的藏身之地供了出来。古明渊十分愧疚地对楚风说道，而楚灵溪则是哭得泣不成声。他觉得楚风很可能活不成了，毕竟对方可是圣光天河的统治者，而这一切都是因为他。前辈，没事，是我连累了你们。楚风对古明渊说完此话，便看向了楚灵溪。好了，别哭了，我会没事的。你不是说是我姐姐吗？哪有这样爱哭的姐姐？楚风笑着摸了摸楚灵溪的脑袋，随后便看向了人群中的群妖圣殿殿主。前辈，能否帮我一个忙？楚风对群妖圣殿殿主问道。小友，何事？群妖圣殿殿主问道。麻烦您将他们送离此地。楚风指着楚灵溪和古明渊说道。之所以要群妖圣殿殿主将他们带走，楚风是害怕圣光一族出尔反尔，再将他们抓起来。说白了，楚风是想让群妖圣殿殿主保护楚灵溪和古明渊。好，至于群妖圣殿殿主，倒也爽快应下，且将楚灵溪和古明渊带走。其实群妖圣殿殿主本就是有情有义之人，他很想帮楚风，但却不敢对抗圣光一族，毕竟他的身后还有整个群妖圣殿，可至少保护楚灵溪和古明渊这件事，尽管这也是一件麻烦事，可他还是愿意帮。在楚灵溪和古明渊被群妖圣殿殿主带走后，他则是主动走向了圣光一族的大军。不过圣光云月却并没有将楚风杀死，而是准备将楚风带走。云月大人，您要如何处置楚风？群妖圣殿殿主问道。杀我族之人，夺我族之物，自然是死罪。圣光云月此话说完，便带着楚风以及圣光一族大军离开此处。当他们走后，浩瀚人海之中传来许多唏嘘的声音。圣光天河好不容易出现一个楚风这样的天才，可想不到这么快就要陨落了。尽管与楚风非亲非故，可他们却也感到非常的遗憾。楚风若死，乃天河之损失。至于楚风，他虽然也有些慌，但却也并没有觉得自己必死无疑。他觉得只要圣光一族还没有找到圣光羽，必然就不会杀他。况且楚风体内还有神鹿这样的存在，万一神鹿大发慈悲，愿意帮楚风，以神鹿的力量，楚风必然是可以逃离的。哪怕圣光一族族长也未必拦得住楚风。这也是楚风赶来这里用自己来换楚灵溪和古明渊离开的原因。楚风再度来到了圣光一族位于风暴世界的营地之内，只不过这一次他不再享受贵宾待遇，反而被直接带入了阴森的地牢之中。当打开的牢大门，楚风踏入地牢之中后，才发现在这地牢之内就已经有着许多圣光一族的人在恭候，其中一位便是圣光一族的族长圣光玄烨。楚风小友，你果然有胆识，居然真的来了。男人啊，给楚风小友赐座。圣光玄烨此话落下，当真有人去给楚风搬来座椅，但楚风并未坐下，反而说道，都已经闹到了这般田地，其实你也不必假惺惺的了，你现在不对我出手，无非就是因为圣光羽。见状，圣光玄烨笑了笑，这才说道，圣光羽应该还活着吧？当然活着，他若死了，我又要如何离开呢？楚风说道。楚风小友，我们之间其实是有些误会，你告诉我圣光羽如今在哪，我也绝对不会为难你，之前的事情一笔勾销。圣光玄烨说道。圣光羽如今在我的阵法之中。楚风说道。
什么阵法？那阵法在哪？圣光一族的许多人都急了，他们隐约间听出圣光羽的处境似乎并不好。诸位请放心，那阵法虽是诛杀阵法，但只要时间未到，圣光羽就不会有事。不过时间也不多，半个月的时间，半个月之内，我若不亲自解除阵法，那阵法就会运转，圣光羽将会被折磨致死。楚风说道：“混账，你真是找死！”圣光一族的许多人勃然大怒，纷纷抽出兵刃，还有人拿出了特殊的刑具，就想对楚风动手。可圣光玄烨却是抬起手来。见此情形，圣光一族的众人也是赶忙停了下来。楚风小友，你是不相信老夫吗？圣光玄烨问道。不妨直说，我的确是很不相信你，但是前辈放心，我楚风向来说到做到，只要你让我安然离开，我必然会让圣光羽安全的回到圣光一族。楚风说道。楚风小友，看来我们是谈不拢了。既然你不愿意主动将圣光羽放掉，那就别怪我圣光一族的族人对你不客气了。圣光玄烨原本和善的面容突然变得阴冷起来，而圣光一族的众人不仅将楚风身后的椅子撤走，也是将楚风绑在了刑罚架上。紧接着，各种毒虫以及各种刑具全都整齐的摆放开来。楚风小友，我们不想与你走到这一步，你现在将圣光羽放了，就不必受皮肉之苦。太上长老圣光云月对楚风说道：“我楚风贱命一条，能让圣光一族的少爷、圣光一族族长的亲孙子与我陪葬，也是值了。”楚风没有妥协之意，反而是做好了承受一切的准备。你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既然你如此冥顽不灵，就休怪我们不客气。来人，让他体验一下我圣光一族刑罚的厉害！圣光云月怒声喝道。紧接着，便有人手拿刑具向楚风走了过来。可谁曾想，面对手握刑具而来之人，楚风不仅没有一丝恐惧，反而嘴角扬起一抹笑容。那抹笑容极为轻蔑，简直就是没有将这些刑具放在眼里。这样的笑容更是激怒了圣光一族的众人。各种刑具开始轮番用在楚风身上。楚风开始还能忍受，可是伴随着刑罚的不断升级，楚风也是难以忍受，开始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可哪怕已是痛苦不堪，但楚风却并没有将圣光羽在何处说出来。楚风非常清楚圣光一族的卑鄙，圣光羽是他的底牌，只要圣光一族不知道圣光羽在何处，楚风就有可能活下去。但若是圣光一族知道了圣光羽在何处，楚风就必死无疑。所以楚风无论如何都不会说出圣光羽的下落。对楚风的折磨足足进行了1个时辰，那摆出来的刑具以及毒虫已经轮番对楚风使用过，楚风早已是血肉模糊，被折磨得不成样子。可楚风却依旧没有说出圣光羽的下落，这让圣光一族的族人们也开始愁眉不展。族长大人，怎么办？圣光云月来到圣光玄烨面前问道。本来他们的计划就是用严刑逼供，逼楚风说出圣光羽的下落，可他们没有想到楚风竟然如此能抗，简直软硬不吃。这让圣光云月这位圣光一族的太上长老也不知该如何是好。这个小子嘴够硬的，既然如此，就只能赐他一死了。圣光玄烨说道。族长大人，若是真的杀了他，那雨儿岂不是也……圣光云月有些紧张起来。你也见到了，此子是一个有种之人，若是此次放虎归山，他日必成大患。我也想要雨儿活，可若是为了救雨儿，就放了他，为我圣光一族留下一个大患，这个风险我不敢冒。更何况就算放了他，他也未必会放过雨儿。圣光玄烨说道。而此时圣光一族在场的所有族人都沉默了，他们也都觉得圣光玄烨说的很有道理。楚风不仅天赋出众，还非常的有骨气，甚至可以说是一个不怕死的角色。这种人的确非常的可怕，哪怕他们这些大人物也都觉得楚风是一个有些可怕的后辈，是不可留着的后患。紧接着圣光玄烨便站起身来，一步一步走到了楚风的面前。楚风，你很聪明，你猜对了，就算你告诉我雨儿下落，我也不会放过你，因为我不可能让你这样的人存在于圣光天河之内。若是能够除掉你，哪怕牺牲掉我的后人，我也觉得值得。圣光玄烨说这番话的时候咬牙切齿，且此话说完，磅礴的杀意便自其体内释放而出。他面容狰狞，目光凶狠，是要亲手杀掉楚风。